就在今天，周深工作室官宣了实体专辑的开售时间。周深反身代词实体专辑将于5月29号上午9点29分开售，所以请所有有能力购买专辑的米子们去 Q 音搜索葡萄商城，点击我的，找到收货地址，填写自己的收货地址，同时别忘了根据周深工作室的网页链接去预约实体专辑的线上售卖哦。专辑先购买先发货，米子们记得定好闹钟，一起迎接我们伟大的反身代词实体专辑吧。屏着呼吸，再说声嗨，甜蜜就从全世界涌来。我想在与风相爱，怎样转身你